65亿元的联贷案未获得联贷银行团展延，会权声明遗憾，但不会影响财务资金运作。 桃园机场今年运量达3500万人次，较去年大增成长11.4%，年增率拿下亚洲之冠。而大陆 A 股扬眉吐气，今年指数大涨52%，居亚股之冠。 不过，中国官方日前封锁 Gmail 信箱服务。CNN 报道，中国政府的网络防火长城即将完工，未来在中国上网会有更多限制。财经8点档，8点看财经，我是张振华，我是李若杰。 不过呢，2014年的下半年，亚币的净贬会战可以说如火如荼，而汇市呢今天封关，虽然新台币的早盘因为出口商结汇一度是狂升了1.78角，不过呢尾盘的升幅收敛，今天尾盘收升4.83，来到了31.71元来兑一美元。而不过呢，今年以来新台币的贬幅是高达了差不多5.51%左右，相较于早一天封关的韩元。 他们呢，韩元部分今年贬幅是4%，人民币呢今年贬幅是2%左右，可以看得出来新台币的贬幅是比较重的。不过呢，在亚币当中贬最凶的其实还是日币，今年以来重贬了11.76%。 好，我们要迎接明年的股市，非凡新闻也请了两位的命理师为2015年的股会市来补一补卦了。像是贤熟易经跟天象的陶文老师，他就预测台股明年的震荡幅度加剧，不过是很好的一年，只是呢高点会比2014年还要好。尤其呢，他认为说明年呢。 金融股是可期的，不过呢，擅长了紫微斗数跟八字的文昌趋势，他去算出了台股呢，2015年的时候呢，卦象跟金融海啸的时候，居然是一致的，而台股可能会出现黑天鹅事件。所幸呢，2015年多了一个天良星化权，可以逢凶化吉，下半年的股市应该可以重返上升趋势。 各位观众朋友，若杰要先跟你说一声新年快乐了。而今年不止在金融，包括了在科技界，也有很多的大惊奇，甚至是黑天鹅发生。而那么明年呢，2015年到底有哪一些的科技新趋势呢？我们要提前带您来掌握。首先要带您关注的是2015年到底呢，大家最关注人手一只的手机会不会呢，直接有可能会变成所谓免费手机呢？先来看到呢，低价手机呢，在最近的几年。 年可以说是大幅的崛起，成为主流。不止呢，在市占率上有一些变化。我们来看到呢，像是三星，它呢2014年跟2013年来比的话呢，市占率可以说大幅下滑。而苹果同样呢，也出现了一个下滑的趋势。不过反观呢，小米部分呢，它的市占率却从这个2013年的1.1%一下子呢暴增来到了5.3%，可以说呢是最大的赢家。而且呢，最近低价手机的崛起也带动了整个 市场的手机价格通通呢出现了下滑，像是2011年的时候呢，那个时候呢平均一只手机要价是1.3万元，不过呢最新来到了2014年，这个时候呢手机的一只平均价格也已经破万了，跌破万元了，只要9000元左右。 而手机市场上呢，看得出来，明年在硬体部分可能会更难赚钱了。只是呢，这个羊毛还是出在羊身上，厂商做手机没有赚钱，但是呢，预计他们的获利将会从下载软体还有下载内容这两块呢，来把它赚回来。举例来看呢，像是估值非常高的小米，它表面上卖的是手机，但是小米的主要获利来源却是内容跟服务。而另外呢，除了这个，有没有可能免费手机 成为最终目标呢？另外一个呢，2015年的科技趋势大预言，则是呢，明年的行动支付商机将会起飞。明年更流行的手机应用，可以说就是行动支付了。举例来看呢，像是 Apple Pay 在北美上路才3天，就已经拥有了百万用户，而一个月之后呢 ，Apple Pay 就在行动支付的市场上拿下了1%的市占率了。而美国的行动支付业绩来看到，更是非常的惊人，在2014年的时候呢。 这个时候呢，都可以说还在谷底，而我们呢，现在就在这个点上，可以看得出来呢，现在都还是在低档地区。不过呢，预计呢，从2015年开始呢，就会迈入所谓的起飞期，而之后呢，可能就会一路的开始往上飙高，也预计呢，整个行动商机的这个
商机目前呢正要起飞，而且很多迹象显示，其实呢不止在北美，明年呢 Apple Pay 还要进军欧洲跟中国，也渴望为行动支付再度掀起一波趋势。而且呢不止如此，到底明年还有哪一些科技的大趋势呢？其实在未来的网络世界里头，影像会说话，影像呢可以说也就代表了一切。我们带你看到呢，主打这个照片、主打影像的这个网站 Instagram 这个 APP 呢，它最新呢已经打败了以文字为主的 Twitter。 我们来看到呢， Instagram 它的用户数最新呢可以说是不断的往上暴增，最新呢它的用户数已经呢跟 Twitter 呈现了一个黄金交叉了。最新这个 Instagram 他们的用户数是突破了3亿人次，正式超越了 Twitter 手机，也因此看得出来大家都很爱拍照，也带动了相机产业的下一波大革命。上一波革命呢，可以说智慧手机取代了消费型相机，不过呢大家现在是不满足，对于照相手机觉得还是不够，也因此呢最近有很多特殊的照相镜头兴起了。举例来看到呢，这个新型相机叫做 GoPro 的部分呢，今年6月刚刚在美股挂牌，股价就已经是狂飙3倍。GoPro 从挂牌价的24美元，最高呢一路就飙涨到93美元。当然呢，也逼得我们国内的这个 HTC 最新呢也推出了一支很像水管的这个 RE 相机，就是呢要来主打所谓的特殊镜头。而最后一个趋势是呢，大家谈了很久的物联网。打着所有东西都能够联网的概念，明年呢将会有更爆炸性的应用。举例来看呢，像是若杰自己就是一个常常会掉东掉西的人，如果呢这个时候发明一个失物追踪器的话，那么对我来说就非常的方便。而最新呢科技界也就发明出跟纽扣大小一样的追踪器，只要把这个纽扣大小的追踪器呢来把它放在所谓这个你担心失踪的东西上，你把它粘上去，一旦但呢，东西搞丢了，就能够透过手机里头的 APP 定位，把这个东西给找回来。而物联网的巨大应用不止如此，未来呢，万物都能够联网之后，得到的所谓大数据这个价值将会更加的惊人。而这些呢，就是2015年目前呢，我们为您整理出来的财经大趋势。而接下来呢，要继续带您来回到一个跨年了。我们接下来要看到呢，到底哪一个地方是全球最早跨年迎接明年的地方呢？答案就是纽西兰。纽西兰是全球最早迎接2015年的国家，而这个烟火已经在台北时间晚上7点钟的时候已经释放了。画面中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是纽西兰大城奥克兰放的烟火，当地也涌入了来自各地的观光客，在当地著名的地标天空塔来释放烟火。而纽西兰呢位在南半球，目前他们是夏天，而在盛夏当中跨年可以说是别有一番趣味。而接下来下一个跨年则是台北时间晚间9点的澳洲雪梨烟火，可以说呢让大家现在也都非常的期待。而接下来呢，这个跨年的画面要先回到台湾了，在高雄梦时代的跨年晚会登场，而晚间6点半就由电音女神姐姐谢金燕她的高雄要发达来开场。姐姐谢金燕呢，她率领了12名的舞者一连演出20分钟，为今天的跨年晚会掀起了第一波高潮。不过呢，没有想到唱到最后一首的时候，却发生了舞台道具故障的小插曲，让谢金燕有点尴尬，只好一边修一边继续开场。好，接下来的画面要回到台北最嗨新年城2015年的跨年晚会了。现在呢，正由这个铁肺歌手这个葛仲珊来带来最新的表演，我们带您看一看目前台北跨年现场。好，接下来的这个台北跨年晚会还有更多的大咖准备要来开唱，包括呢罗志祥即将在稍后半个小时之后来登台表演，而稍后呢在9点多的时候呢，还有 Ella 也准备要献上今晚的热力歌舞秀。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回到现场，当然看到在台北今天晚上在101前面这个福谦广场的跨年晚会现场呢，现在正在演唱的是艺人葛仲珊，稍后呢包括了小猪罗志祥、 Ella 以及重头压轴的萧敬腾都会登场，而开场的艺人是爆红的小童星左左右右，他们超可爱的表演让全场气氛超级嗨。
好，接下来呢，镜头继续转到南台湾，在高雄的梦时代，在姐姐谢金燕之后呢，持续热唱的则是天生歌姬阿令，而阿令的魅力跟谢金燕相比是毫不逊色，她连续带来多首好歌，让现场持续沸腾。好，今天晚上呢，从北到南四场的跨年晚会，包括了台北、台中还有高雄两场，我们的新闻镜头也会持续的随时为您切换，寻找呢当地在现场的最精彩的表演活动。而目前呢，在高雄艺大的跨年晚会呢，稍后在压轴的部分呢是蔡依林在高雄陪大家来跨年，而且在高雄艺大今天晚上也有365秒的烟火，而现在呢，现场则是包伟明的演唱，带您去现场看看。包伟明的大叔时代跑跑跑之后呢，在同一个现场高雄艺大世界则是换成了不一样的艺人，这是宅男女神 Dream Girls 带您来看到他们的表演。好，接下来镜头要回到了台北101，在这里呢，现在台北的跨年晚会正在演唱的歌手是韦礼安，我们一起欣赏他带来的表演。好，刚刚在接在韦礼安之后表演的就是新曲《新人王》，李荣浩目前呢正在北市的跨年晚会上开唱，而接在李荣浩后头的亚洲舞王罗志祥即将在稍后登场，而更多精彩的跨年秀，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台北101的跨年烟火秀呢，当然是备受瞩目，但是每年最长烟火呢，几乎都是在高雄的游乐园。今天有365秒烟火秀，压轴的跨年的歌手是蔡依林，而稍早呢，在现场则是 Dream Girls 带来的一连串的劲歌金曲。新闻最后带你快去看看，谢谢收看今天的财经8点档，我是张振华，我是李若杰，我们下周一晚间8点见。